趣口袋。唉，真是太可怜了。小鹿怎么了？你在叹什么气呀？昨天我去看望了一位贫困的老奶奶，她的家里很破很旧，老奶奶就自己一个人生活，身体可瘦弱了。啊，那真是太可怜了。不如我们今天去给老奶奶送一些食物吧。好呀，不过我们不能一次买太多，老奶奶家里没有冰箱。这样吧，今天我给老奶奶搬一台冰箱过去。啊，冰箱？放心吧，小鹿，包在我身上啦。小朋友们，你们愿不愿意和我一起帮助老奶奶呀？那话不多说，赶快开始我们今天的手工教程吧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捏出冰箱的外形，拿出自己喜欢颜色的超轻粘土，捏成长方体。先把冰箱分为上下两个部分，冷藏室和冷冻室。拿出小刀，给它们分离。接下来，我们给冰箱装饰点花边，用剩下的粘土先搓成一个条，接着画上几道花纹，把它装饰在冰箱的下缘。我们再做冰箱的2个门把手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给冰箱做一个防尘布，我选的是黄色的，先把它压平，接着在下面刻画花纹。我要画的是格子，分割出你想要的大小。给我们的防尘布再装饰上一些白色花边，让我们把它罩在冰箱上吧。接下来，让我们给冰箱上放上几个冰箱贴。到这里，我们简易的冰箱就完成喽。继续再做一个花盆装饰冰箱。接着，我们在花盆里摆上绿植。我决定做几个最有生命力的仙人掌，把它插在花盆里。噔噔噔噔，我们的仙人掌盆栽就做好了。我们把它摆在冰箱上面。看，是不是很好看呢？嗨，朋友们，浩浩姐姐做的这个冰箱，你们还喜欢吗？对了，你们做的冰箱是什么样子的呢？可以在评论区分享给浩浩姐姐哦。我准备好了冰箱，小鹿应该已经准备好了食物。不多说了，我们要赶快去看望老奶奶了。对了，别忘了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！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口袋哥哥，玩具口袋视频每日更新。